家好，我是可心哈。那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见证的视频哦，就是我的一个伙伴呢，他的顾客就是确诊了这一个COVID-19， 然后呢用了产品过后的这一个心得分享。所以呢，我们先来就看这一个见证的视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的朋友中奖了。中什么奖呢？就是时下最流行的 COVID-19。 他和我说这期间他用了芦荟汁、维他命 C 还有蜂胶。本来他平时就是早上一杯晚上一杯的芦荟汁，然后维他命 C 就一天两颗，然后蜂胶就一天一颗。可是中奖之后呢，他就加码，就是把芦荟汁调到一天三杯，然后加到一天一杯就100ml， 就这样子灌。然后呢，维他命 C 就四个小时两颗，还有蜂胶就一天三颗。蜂胶他讲帮到他很多，因为他喉咙那时很痛，然后就衔住那个蜂胶，然后就很快的改善，那喉咙不会觉得肿痛。之后他大概这样子服了差不多，连续持续一个星期多，他改善了很多，所以他就把蜂胶改为一颗到两颗，基本上是这样子。如果他觉得喉咙开始一点痛的话，他又会加，就在加。然后芦荟汁还是照常这样子灌，然后现在他身体已经恢复正常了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补充营养哦，这段时间就算我们没有中奖，我们还是要加把劲，把自己的身体顾好。这个就是我的分享，谢谢大家。哇哦，大家是不是很喜欢这一段视频呢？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的话，欢迎你联络我们，或者是联络分享给你这一个视频的朋友。祝大家健康快乐！